大家好，我现在朗读陆游诗《大雪歌》，现在开始。大雪歌，长安城中三日雪，潼关道上行人绝。黄河铁牛江不动，城路金盘动江浙。求须豪客胡白裘，夜来醉眠宝钗楼。武功未醒已上马，冲雪却作南山游。千年老虎猎不得，一剑横穿雪阶翅。拿空征死作雷吼，震动山林裂崖石。夜归拥入千人关，独楼坐枕披蒙鞍。人间壮士有如此，何不来归汉天子。谢谢。